喜而采罢，思不远。前方灰色的塔是长安塔，湖边种满了千曲翠。这个季节是千曲翠最美的时节，开满紫色的花。这些花有点像薰衣草。千曲翠也可以叫千曲草，千曲草又叫水自流、水流，别名武松草，是水边常用的绿花花卉。千曲翠长得也挺高的，有一人都高。荷花漂亮，湖边的千曲翠也很漂亮，开着紫色的花，被誉为紫色精灵。蜜蜂在采蜜。